这个就是害了你，也害了广平府百姓的旱魃女。 你是旱魃女，不是的，我不是的，是他们要害我，是他们要害我。旱魃诡计多端，巧言令色，还请李门主千万不要上当。我自有分寸，无需你们多言。你们说，杀了他就能下雨解决干旱事吗？不是这样的。 你不要相信他们，我不信他们，难道要我信你吗？你说过，就算是你喝了忘忧汤。 就算是脑袋已经不记得我了，你的心也会记得我的呀。我已经把这些话都当真了。看来，800年的情谊，终究是抵不过一碗忘忧汤。 不能杀！他不能杀！